李委员好。啊，诸位好哈。诸位，我想大家刚刚有关心这个自入性行销的部分哈，我们再把法令复习一下。两岸人民关系条例34条是不是规范有关大陆事务？有关广告的部分是不是这样子？对对，那依据这一条，陆委会也定了一个所谓大陆地区在台所谓的广告管理办法，有没有这样子？有有，好，所以换句话说，不管管理办法也好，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也好，都是陆委会的主管事项，是不是这样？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是是、哦，那这个管理办法，这个管理办法也是陆委会主管吧？对，因为我们目前还没有一个广告法。好。诸位，我们来复习一下哈。我在3月7号曾经在本委员会里面质询过你，我说有关大陆在这边广告，你们陆委会曾经被监察院纠正。在2010年的时候，我把这个案文再念一下哈。中国大陆各机关与台湾媒体啊，名为专辑之太阳，实则规避相关法令，涉及自入性行销，为权责机关。怠于查处，无法可管为理由来卸责，何有为师？所以陆委会被监察院纠正，是不是有这么一回事？陆委会有被监察院有被喊、那也因为这样，所以你们在去年修改了所谓的这个啊大陆地区在台的所谓广告管理办法，有没有这回事？我们在去年12月28号修正，这也是根据去年1月的这个预算法62条之一，明定不能。所以你们修正了嘛？对不对？所以我们针对这个3月7号，我在你请教你的时候，你告诉我一句话，你告诉我说，自从这个管理办法修正以后，就没有再有违法的事实，是不是这样子？不是，我讲的是说从预算法，这个录影带有了哈，这个录影带我讲的是预算法62条，我们来讨论看看哦。通过之后，我们的政府了，我是讲说我们理解我们的政府。你告诉我是就你所知修正的管理办法以后还没有任何违法的具体事实吧，对不对？这个我们可以调录影带了哈，没关系。来，诸位，我现在要跟你讨论一个个案有没有违法的事实哈。福建省省长来台湾这件事情，我想您清楚吧？对，对。那根据媒体的报道，福建省省长苏树林来台湾，曾经涉及所谓的自入性行销，你对这个事件了解不了解？这个事情陆委会召开过会议，召开过会议。对，我们在3月30号就发新闻稿说，媒体不应该违法的从事这个自入性行销，政府必须要依法处理。依法处理。4月5号，我们邀请了经济部、投审会、农委会、新闻局、通传会来研商这个案子。好啊，诸位，那这样子哈，我们先看这个板子，这个是3月30号媒体揭露。这一次福建省省长苏树林访台有一个所谓的宣传计划，本席跟姚文智委员我们在当天开了一个记者会，要求彻查说这个有没有涉入自入性行销。因为我们一个新闻一个新闻对，真的是完全符合这个宣传的计划。比如说他在3月24号要访问谁，3月25号要登，然后3月25号要访问谁，3月26号要登，我们一个一个指出来。所以我们当天就要求陆委会要查办这件事情，对不对？那你刚刚讲的4月5号你们也召开会议了，那请问你现在这件事情查办的怎么样？这个目的事业主管权责机关是经济部所以我们把相关部会包括经济部召集是。那会议的这个决议是这个案子举证的这个市政相对明确但是事实上是怎么样事实是怎么样，一定是要由权责的主管机关，今天经济部同仁也在所以你们意思是说由权责主管机关再交给经济部嘛，对不对？对，他们要去执行。好，来，那所以他们也已经发函。好，诸位谢谢。那个主席，我们请经建会经济部投审会。经济部投审会来。您是张副执行长嘛齁、副执行秘书。副执行秘书。好，我请教你齁。陆委会有没有把这个案子转给你们参考？跟委员报告，的确陆委会是有发函给我们。什么时候发函的？在确定的日期我现在手边没有齁。差不多是4月初。4月初发函的。
来要求经济部投审会注意这件事情。三月三十号发函。哎，我们四月初收到。哎，三月三十号发函，四月初投审会收到，然后要求这样子。那四月五号，陆委会邀请你们去参加会议。哎，是的。是你们有没有派人参加？有，我本人参加。你本人参加，哎，好。副执行秘书哈，我请教你哈，这个部分你们经建会投审会的意见怎么样？跟委员报告哈。那这个案子我们接到陆委会的函以后，我们事实上做初步的认定哈，就是说，因为他在整个计划里面报告，还有整个中石集团相关的报道，主要是集中在苏树林省长在台的行程，所以这一部分事实上是不涉及到招商的部分。所以你们给媒体的答复是说，虽然苏树林是用经贸交流的名义来，但是事实上它涉及招商，涉及其他的部分，这个不见得属于你们经建会投审，经济部投审会的权责，所以这件事情有关是不是自入性广告行销的部分，仍然由陆委会认定，是不是这样子？跟委员报告就说这里面整个报道你们在媒体写的啊，是有没有里面有一小部分是属于涉及到比如说泉州啦这些相关的地方的一些基础建设的报道，那这部分是我们有发函给中石去请他说明。所以换句话说，这一件案子由陆委会发函给你们，你们讨论了以后又还给陆委会说啊，这都不是跟我们有关的啊，所以这个东西要怎么讨论啊，你们到现在做决定没？陆委会或投审会做决议没有？那个有关于那个泉州的相关的这两则报道部分，我们请中石再说明。那至于其他部分，我们还是来副执行秘书，我请教你哦，你认为现在认定是不是自助行销的困难点在哪里？有关于自助性行销的部分哈，这边其实分两种哈，一个是自助性的新闻，还有一个是自助性的广告，都不可以吧？那你们在认定的时候，你们认为这一个个案问题出在哪里？这个案里面是90%几是属于制度性的新闻的部分，那所以是嘛，对不对？对，这部分还是要请来那个赖主委跟副执行秘书，我现在请你听一段录音带啊，你们来听听看，这个是不是制度性行销？麻烦确认一下这样的手续程序流程，什么流程？什么流程？付款的流程，嘿。因为这次是跟我们省长这边外加的这个东西，所以基本上我们是跟厦门的政府这边请款，还是跟那个省长那边直接一起请的。因为以前都是我们个别处理嘛，那这次是跟省长一起过来的啊，所以到底是省长这边直接来汇在一起，还是说跟厦门的政府这边拿？我就是就厦门这边就处理，对，我只是把这个流程确定一下。好，谢谢你啊，下次记得常来台湾。来，诸位，有没有听过这一段录音？今天第一次听到。诸位，我告诉你，这是一位媒体记者跟厦门市新闻处长陈香华的一段对话。如果刚刚听不清楚的话，我把内容念给你。陈香华说，我回去以后，你们国内不是都有家代理吗？我们以前有个协议，我们签了协议以后，只要盖好章给我看，我没有意见，盖完章以后你们发票传过来，我就汇到你们的指定账户，以前也是这个模式。然后媒体记者追问说，那是汇给福建省请款呢，还是厦门市政府请款？陈香华回答说，我们厦门市政府这边。来，诸位，我请教你，陈香华如果这一段录音依据他讲的，他说汇款给这个特定的媒体，这样算不算自入性行销？刚刚我们已经报告过，就是这个看起来哦，刚刚第一次听到，听起来这个市政哦也比较明确哦，所以这也是我们四月五号讨论
召集各相关部会讨论的结论是这样，但是依照程序，所以其实市政很明确嘛，对不对？经济部当时的结论是市政相对明确，市政很明确，你偷了几个月了呢？一个月了呢？没有，一个月了呢？三月三十号就已经这个发函了哦。三月三十号发函，四月五号召开会议嘛。对，那投审会告诉你说，哎，又还给说，因为有一些不是我们相关主管事项，又还给你陆委会嘛。一个案子这么明确的案子。是这样哦，那个是需要一点处理时间了。那全责主管机关就是经济部了，就经济部这个依法，所以跟你们陆委会无关了，是不是？我们陆委会是通常都会从旁协助。照程序说，在程序来说嘛，对不对？陆委会会从旁协助。我们那依据你们的报告，今天来的报告告诉我们说，陆委会也提供各项意见，提供给各部会参考嘛，对不对？好，我们也把认定来，主委，我请教你哈。如果依照陆委会的权责哈，你们这个案子，你们会建议给经济部投审会的参考是说，这样有没有自主性行销，还是没有？你们会提供参考啊？你的报告给你写来啊。首先哦，那个经济部去查证的部分，我不知道到底那个回函来了没有，或相关的有没有更多的这个。来，副执行秘书，回函来了，回函去陆委会了没有？不是，是到那个。对象查过以后，你们有没有回？查了，但是到底回了来那个主委，等一下，来副执行秘书，你们查过的过程中发现有一些跟你们相事务主管不相关嘛？那你们有没有回函陆委会？我们在四月五号是有先回函陆委会，回函陆委会写什么？是就说这个案子大部分是属于。我们四月五号开会哦。那开会确定这个很清楚，这个权责我们很清楚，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决案呢？没有，政府是一致的，也不应该，也不会互踢皮球，这一点我一定要先声明哦。四月十九号媒体的报道就是说，陆委会跟经济部投审会互踢皮球嘛？不会这样，也不应该这样哦。陆委会一定会从旁协助。就像那你们协助来，对，我请教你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就刚刚如果你们从旁协助的话，刚刚这个案子有没有算自入性行销嘛？经济部四月九号还是四月十号发函给中时上，你们有发函给中时要进一步查证嘛？哦，他们是四月，你们是四月几号？去四月九号还是十号嘛？对不对？我们这个案子是分两个部分的、啊，那就是说里面有涉及到那个地方的一个。建设的一些报道的部分，这一部分我们事实上是有针对这一部分，请那个中时来说明。那这一部分他还没有回复。好，这样子啦，我问一个很简单的啦哈，来，副执行秘书，如果依照你们的认知，这件事情有没有自入性行销？在你们的部分，在你们的部分有没有？这一部分是有一点嫌疑。来，赖主委。对。赖主委。是。那这一部分，如果以陆委会的权责，你们管的部分，这个部分有没有自入性行销？有没有？我们管哪一部分？没有这个议题，又不归你们管的。我不是说不归我们，我广告办法是对呀、啊，是你们是主管机关，我刚才一上来就问你啊。广告办法明定是由各主管机关去处理嘛？权责机关嘛，但是陆委会负责提供参考意见嘛，陆委会会提供相关的协助嘛。他们的决议还是要送回你们陆委会嘛、啊？所以我们明天预定就是明天会开一个，再把相关各部会目前最新的查证的情况。因为今天内政委员会开，你们就紧张了。不是我们老早，行委员不要这样说，这不是事实。赖主委，我们很早就已经定了明天。谢谢赖主委，谢谢。现在大家担心的是什么？监察院已经给你们纠正了，纠正完以后，你们还去修改这个管理办法，然后告诉我说，管理办法修改以后，目前没有听到任何违法的事实。那本席跟姚文智委员，我们在三月三十号根据媒体的报道就告诉你们了，你们也说三月三十号发函了。现在大家担心的是，如果中国这么肆无忌惮的在台湾自入性行销，那根据美国自由之家的报道，台湾的媒体放任中国官方新闻夹页，会由中国地方政府出钱在台湾购买新闻报道的状况不断。哎，请问你，这对我们的新闻自由有多大的强害？赖诸位，我请教你最后一句话，自入性行销可不可以？当然不可以，不可以。委员，中国政府机关不管中央或地方来台湾自入性行销，不，赖主委，中国不管中央政府或地方政府来台湾自入性行销，可不可以？
不可以啊。不可以。那苏树林这个案子有没有自助性行销？所以政府正在针对，所以你准备什么时候给大家答复？这大家一听都知道嘛，三秒钟可以决定的事情，你也告诉我说90%有自助性行销，然后到现在一个月了，你还没有办法回答，这个就是你们被监察院纠正的原因，这个就是你们放任中国媒体来台湾自助性行销，这个就是危害台湾的新闻自由，请你们赶快处理这件事情。我们没有放任，谢谢，也不会放任哦，我们都积极的在处理中。